为我们的过犯受害，为我们的罪孽压伤。因他受的刑罚，我们得平安；因他受的鞭伤，我们得医治。赛亚书53章5节。阿松嘅实在金黄土，是嘛嘅蜡烛金黄吹，一生嘅年岁嘅结束咧，平安喜乐就必定爱。因那喜乐就必能爱，一直爱，爱必得千里。万金之要法全能给主，一直爱，爱必得千里。穷要我从此送别，等着航天流。一次一定的压伤的芦荟，它不折断。将残的蜡烛，它不吹熄。一生嘅年岁的结束里，云落雨落就必等爱，云落雨落就必等爱。真爱，爱必得天理。我因这样法全能给主，一真爱，爱必得千里。如有我从此送别，奔着航天路。一直爱，爱一定好给，万金之要法全能给主，一直爱，爱一定好给，穷要把主持上臂，奔着航天。穷要把主持上臂，奔着航天路，越喜乐就必能爱，因爱喜乐就必能爱，喜乐就必。